外煞，我们都知道外煞，他们呢总是啊对我们呢里面的人啊，他会产生的都是啊身体血光这一类，开刀这一类的哈。所以呢，到底呢外煞它会影响的到底呢是针对哪一个会特别严重？好，知行合一，你好哈。好，我们来看一下外煞。今天啊，住家啊，那这个是门，我们是这样下。那到底呢，外煞它是要怎么样对我们人产生影响？哎呦，神话也来了，来给神话姐姐给他拍拍手。好，那我们就来看了。其实呢，判断外煞对我们的影响其实啊有两种的判断法。以我来讲的话，我比较常用的是两种判断法。艾罗你好哈，那我会怎么采用呢？第一种啊，就是啊我们常用的叫做行家的一种判断法则。行家的判断法则它比较简单，它就是呢中间啊你给房子给它区分，中间画一刀，前后。那来讲，前代表女生，后代表男生，所以你的煞角呢，从这边来，那它呢所影响的就会是呢以啊女生为主。然而女生呢，她的排列，它是影响谁呢为主要的因素呢？它是根据左边老大、老二、老三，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女生的排行为主。所以啊，假设你家的名堂很差，你家的名堂很差，形成所谓的暗堂，出去就撞壁。那很有可能呢，你家假如有二女儿出嫁，很有可能就会被退货，就要出嫁以后又离婚，再回来。那假如呢是这边过来的，你家的三女儿就会比较不好，比较不好。那假如是从后面过来的煞，它呢也是一样，一二三四五六，也就是说以后面来的煞是针对居家的男性，针对居家的男性。那在这种情况下的时候，各位你就会很清楚的了解，像啊在以往我们就很讨厌后面有马路，那后面有马路其实就是等同后面的煞，它比较会影响的就是呢居家中的男人，了不了解？他比较会影响的是居家中的男人，后面有马路，有冲射，壁刀这一类的。所以这个是在行家里面，他的一个判断法。然而呢，像有一些房子啊，他不太可能有这么多人嘛，了不了解？你家妈的这样子画一画，你家最少要怎样，你家的女生的老大其实也代表女主人，妈妈，这个是男生的老大也代表的是男主人。所以你居家最少我靠妈，这样子的来讲的话，要六个。可是实际上我们现在居家可能爸妈一个小孩就这样子而已，所以很有可能呢用不到这么大的一种判断法则。那假如用不到这么大的一个判断法则，那来讲呢会以怎样的形态下去看呢？它就会变成是这样。刚刚那个是你家多子多子多孙多福气，那现在都是小家庭制的。那小家庭制它的一个看法，它就会倾向于斜切，倾向于斜切。然后呢一样门在这里，这一边为男，这一边为女，各位这就是行家的一个判断法则。那前面那一个是属于呢比较大家庭制的，那这一种的它就是呢比较呢
小家庭制的一种的判断情况。所以其实啊，各位，假如你是呢小家庭制的，大多数用这样的判断法，这边都是，这边都是那个男性，这边都是女性，所以呢，在行家有这两种判断法则，那我会比较倾向用的是这个，因为现在的家庭没有那么大，所以呢，我比较倾向用这一个，所以有的时候啊，我们在判断这个居家有煞的时候，它这边有煞，这不是马路，是那一种小巷子，小巷子，因为这边也有房子，它没有连接在一起，它就是一个小巷子，所以你就会知道说啊，在这个小巷子里面，它的风会特别强，它的风特别强，就很容易呢会引起所谓的中风，身体不好。那各位，假如在 A 这一边的话，是代表谁比较容易会中风？那 B 这边代表的是谁比较容易中风？所以各位你就会知道那假如后面呢有小巷，后面有一个小巷，所以男生中风的机会比较大了不了解？男生中风的机会，因为他可能这一边所以啊，各位你就会知道说啊，在行家的一个状况这两种都可以因为人多一点的话假如你是居家里面就五个，那可能就要比较倾向于第一种的方式比较第一种方式。那假如是呢，你家都比较小的四个以下四个以下，我们一般就会倾向用这样李梦红你好所以这个就是行家他的一个状况，所以你要特别注意冲煞到你家的时候，但是呢你要记得冲煞到你家不见得全部都一定很差啦，你不要太紧张那是必须要有两个因素导致的。首先第一个冲煞假设呢他这边有个尖角这样射过来，但是呢你这边没有窗户，就是单纯的墙壁，那基本上它的效果一定会降低，除非它刚好窗户射进来，那它的影响性就会大。但是它假如没有窗户，是墙壁，假如是墙壁的话墙壁的话它就降低，没有那么严重。然后呢它什么时间点会发凶？在行家的发凶，请你记得它叫做呢合冲调吉凶，合冲，你就先你要量西湾你好，你要量这个煞在什么位置五方，那冲就是六冲，子午冲，所以子年午年这个位置犯煞的位置它就会比较凶，合是三合，所以是寅午戌，所以会发凶的就是呢寅午戌子年这四年要特别特别注意。那假如是呢行家，这个是行家，你知道他在什么方位的时候，你家你就要看他什么时候五黄临到犯煞的那个位置两个犯煞的时间不太一样，要不要解？两个犯煞的时间不太一样，所以他必须呢要时间，还有呢你家还要有非常非常严重的这一种的煞它才有可能会发凶，否则一般的房子其实基本上住起来其实都是算不错的啦真的很烂的房子其实我简单的讲其实没有说很多啦那你不要因为呢你生个一场小病就说你家的风水很差，妈人生在世谁不会生病啊，对不对所以呢各位你要了解现在的房子没有那么差啦，你要不要解现在的房子，因为现在的房子它抵御外煞的力量绝对很强，你不要紧张，为什么妈台风这么强了，你的房子都不会被刮跑了，那更何况煞气，煞气有台风强吗？没有所以不用去太，就是说你只要知道了，那你呢就知道说这几年
就注意一下，了不了解？这几年你就稍微注意一下，就是房子的体质它稍微的会弱一点。好，那第二种呢，我们在判断啊，到底是居家谁会受影响呢？那这时候要用什么？用易经八卦，用易经八卦来判断啊。易经八卦一为坎，假如你家的外煞是从坎方进来的，就是北方正北方进来的，它呢，坎中满，所以啊，它就是呢中南，六乾，乾为首，所以啊是居家的男主人，他从西北啊，这边是二坤，女主人。正东长子四训长女五居中中间没有煞在正中央的不用理他六七七对小女儿小女八艮有人会说少女啊八艮少男九子离中女好，这是八卦它所代表的方位。八卦它所代表的方位来讲，在八卦里面，它是男女分开的哦，男女分开去计算的。也就是说，假如你家生了五个，生五个女孩排在老五，那前面四个，她都是男生。那这样子，请问这个女生她要排在哪一个位置？生了五个，她排在老五。那前面四个都是呢男生，那请问这个女生在家里她要排在哪一个位置？各位家中生五个，这个女生排第五，前面四个哥哥，请问她要排在哪一个位置？对哦，她是长女哦，因为她是女生一个而已嘛，所以她就是代表长女，她不是排第四，她不是那一个她是小女，因为她在家里排最小的，不是男女分开。那来讲，长是第一个，少就是最后一个。所以呢，她只要生了四个孩子，四个都男生，第一个是长，最后一个男生他是少，最小的，中间的全部都是中中间的老二、老三全部都是中男那你就会知道，中最不值钱中最不值钱，所以你可以呢，富兰克林来了，给富兰克林呢，给他副总给他拍拍手。所以啊，各位，这个啊，你就要了解中。是最不值钱的中是最不值钱的那来说啊，居家里面其实有几个点比较重要。第一个，男主人、女主人这四个位置最重要这四个位置最重要。为什么？居家要有男主人嘛，女主人嘛。那你的孩子不管男生或女生，第一个出来都是长。假如连长都没有的话，那你就不会有中嘛，就不会有少嘛，也就是说第一个都没有，怎么可能会有后面的跑出来？所以你们在选房子的时候，你们要记得，以房子来讲的话，除了这边有犯煞，这几个位置不要呢是缺的，了不了解？不要是缺的，缺的话就很容易没有男主人，没有女主人，没有长子，没有呢长女。所以为什么我们在选房子的时候最好要方方正正的？因为啊，它就比较在人的这一块，它就比较不会是呢东缺西缺的所以在这种情况，你就会了解说为什么房子尽量要方正不要东缺西缺，尤其这四个方位要特别特别的去留意。而在门它有一个有趣的学问，也就是说看你家的门
开在哪一个位置上、哦、开在哪一个位置上，那个位置代表的人就不爱在家里。所以呢，你假如是开了一个西北门，男主人就很少，就是说啊，可能早上上班，晚上很晚回来。那假如女主人，哎，不爱待在家里，哎，喜欢出去外面溜达溜达，shopping 完以后再回来，哎，不煮晚餐。那假如在这边长子，哎，妈的，孩子不爱回家，家里不温暖啊、哦，所以门啊、哦、门的一个状况，开在哪一个位置上，那一个人就比较喜欢往外跑。哦、这所以说这在八卦里面、啊、会有这个现象、哦、八卦里面会有这个现象。像我之前呢、就去帮人家看宅，结果呢他的门就刚好开在这一边，结果啊他刚开始是跟他爸爸住，那他爸爸呢就是那种早出晚归的，就不会说待在家里的。结果等到他爸爸呢过世了，男主人变成是他了，他是家里的老大了，男主人变成他早出晚归，早早出门，一早就出去工作，然后呢回到家都八点九点以后了。所以啊这个是一个门的一个啊状况，它是一个有趣的，不是说开在哪里就一定不好、就是说比较不会待在家里。所以啊外煞也一样，冲到这边冲到这边，代表的人事物都也有可能、会有所影响。那他的判断就是啊用五黄叠邻、五黄到这里，二黑到这里就有机会了、所以啊各位你就要了解、你要了解这个、所以第一个叫做了外煞对谁的影响大、从风水里面来讲，它就会有两个、两个行家跟李家，那行家又分为两种的判断模式，大家庭跟小家庭的一种判断法、那这个是李家用八卦、八卦方位配合理气、五二黑五黄叠到，那他就可能会发凶。那但是呢各位记得，你家假如没有这个人，那基本上当然对这个人的影响不大、你没有女儿，当然这边出问题对你影响不大。但是各位你要了解，毕竟看真正来讲是看谁住在里面，你要不要解，住在里面就一定会受影响，只是说谁会影响性比较大，就是这样子。那有些人呢会用啊生肖啊，这边冲啊那边冲啊，冲到什么生肖，那基本上那效率很低啦、那效率很低啦、所以啊那个已经不太在用了。风水就是说它冲过来当然是整栋房子都会受影响啊，你要不了解，那只是说可能谁比较更有机会，就这样而已。但是实际上他假如没有这个人的时候啊，其实就是看里面怎样住谁嘛，就这一些人都会受影响，只不过是男生影响比较大还是女生影响比较大，就是这样子、所以有的时候我会觉得说有一些啊他讲的呢、已经太过极端了、说啊这个方位过来什么生肖的人影响特大，难道对其他的生肖他都不是煞吗？也一样啊、所以啊只要煞对人就是会有所影响，那对人有所影响，所以呢你就知道说这些都只是啊已经知道说你的房子在有煞的前提条件下它容易发凶的时间点，那当然还有对某些人的影响会比较严重，但是其实应该是说谁住在里面都会影响、只是影响我比较严重还是不严重这一种情况、所以这是第一个跟各位分享的外煞对谁的影响大、